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米娅的塔罗频道。大家最近过得还好吗？我们今天要占卜的主题是，在他眼中，你有什么迷人的特质，一个迷人的魅力哦。那你这样子的一个魅力啊，正在吸引什么样子的人靠近你哦？好，那你到底有多迷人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呢有3个选项哦。我们用3片叶子或者是3个颜色作为代表，大家可以看一下你对于颜色比较有感觉，还是对于上方的这个叶子比较有感觉哦。好，我们的颜色分别是粉红色、黄色跟蓝色，左到右分别是第1组牌、第2组牌跟第3组牌。那如果要选叶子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上方这3片叶子，形状跟颜色都是有不同的、有差别的。好，那大家除了用眼睛看之外，也要用身体的能量去感应一下，你觉得哪一个颜色，或者是说哪一片叶子正在召唤着你们呢？那你们也可以一边听着音乐，一边净空思绪，然后选一组你最有连结的牌。那因为这个是大众占卜，所以有可能你们的能量或这个讯息会被分散在其中的1组或者是2组都有可能。所以你觉得假设有2个颜色、2张叶子你都有感应的话，你都可以听听看，说不定这其中2组都有你必须要知道的一个重要的讯息。好，那如果选好的观众朋友，我们就直接利用下方的这个资讯栏，影片下方的资讯栏连接到你们那一组的时间轴去听选牌。那如果还没有选好的观众朋友也没关系，我们会放这个净化的音乐，大家可以一边听着音乐一边选牌。Hello， 我们选到粉红色还有第1片叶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你们的牌哦。好，首先呢，我觉得第1组的你们的特质是什么呢？你们迷人的魅力是什么呢？我们第1张牌啊，大家有看到出现的是星星牌耶，在黑暗中闪烁着最耀眼的那一颗星星哦，所以我觉得对于对方来说啊，其实你们好像是他心中的一个希望跟指引，是一个幸运星。你们本身就有一种好像无可抵挡的这种光芒哦。这张星星牌告诉你们说，其实你们本身就会发光的，你们本身就有这种发光的一个特质哦。然后我们抽到的这一张图卡，这个神谕卡看得出来，这张是这个灯笼。灯笼也是一个在黑暗中指路的一个指引的工具。那代表说，其实对于他来说，你们很像是黑暗中的星星，是他人生中的一个希望。也许他是曾经这个人哦，他曾经在低潮的时候认识你，或者是说将来你们认识的时候，他可能是在这个低潮中，你跟他相处的过程中，我觉得你无形中会启发他很多事情，打开了很多的这个视野。因为星星牌本身呢，是一个充满着美跟创造力的一个元素在里面。代表说，我觉得你们做事情哦，其实很容易就会得到周遭的人的这种
肯定，或者是说欣赏。当然有的时候也会引来一些嫉妒你们的小人，因为你们是这种好像走路有风，有一种自带光芒的感觉。就算你们想要低调，你们没有特别去展现自我，可是你们还是会发光的。然后这张牌看得出来，你们在过去即使在受苦的时候，你们也没有失去希望。其实你们相信宇宙对你们而言给你们的是祝福的能量，是丰盛的能量，所以你们过去的一些失去，或者说过去的一些挫折，一些艰难，反而帮助你发现你们内在的一个韧性跟力量。你们经历了这些，反而会更加珍惜你们现在所拥有的一切。那你们这种心态其实会变成是一个很迷人的一个特质跟魅力哦。那星星这张牌它画的是这个天王星守护的水瓶座，在占星学上对应的是天王星守护的这个水瓶座。然后呢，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组合其实代表说你们本身的个性是有创新的一个思维在里面。你们对于传统这些老旧的已经不合时宜的规矩你们不会被它所局限。你们对于未来对于美的事物是有很多的憧憬的。然后在这边看得出来，就是星星牌有显示出你们在有的人是这个文学，有的人是艺术或者是音乐，那科技、工程以及大自然，或者是在跟动物沟通上面，你们是有这个潜能跟特质在的。然后我觉得你们有这个水瓶座的特质，所以其实你们很难被别人左右，你们好像天生就知道自己要什么。你们就像是这种夜空中的星星，也像是黑暗中引路的这个灯笼。其实很多人想要靠近你们但是你们这种气质又好像有点若即若离因为在天空中好像很难触碰得到。你们有一个独特的气质跟一个个性，自然而然散发出来。别人想要靠近你，可是别人又没有办法完全的掌握你，所以这就变成你们吸引人家的一个魅力所在。然后我们看到第二张牌，第二张牌是这个女皇牌。其实女皇牌它结合了水象跟风象、土象、火象，就是四大元素的这个皇后的特质都有。我觉得你们在感情上其实是蛮大方的给予你的爱跟关怀，同时也是这种会很展现自己的。你们可能也蛮重视感官的一个享受，你们喜欢吃好吃的，或者是说你们喜欢把自己打扮得很好看，因为这是一个女皇，她穿着什么都是很棒的，或是说她是有一个很吸引人的特质在，有一个群众魅力在，她的说话、她的姿态等等的。那这个女皇牌也代表说，其实在感情甚至进入到婚姻的关系中，你们是这种好先生或者是好太太、好爸爸或者是好妈妈。你们对于照顾小孩跟照顾小动物等等的这些，你们其实是有这种特质跟天分的。那我觉得你们目前的状态有点像是看事情已经变得很通透，已经像这个从一个女王是从高在下去看这个人世间的事情，就是看这些人际关系生老病死，你们都变得很清楚、很通透。那这个并不是你们一开始就这样的，我觉得你们是有一些经历跟经过的。就是这一组的你们，我觉得你们曾经有经历过一段刻骨铭心或者是轰轰烈烈的感情这个是第一种。那在这段感情中，你曾经以为这是一辈子的感情，你可以跟这个人走下去，走一辈子，走入婚姻但是呢，这个人这个你用真心来押宝的人，这个说会爱你一辈子的人，他可能最后还是去爱了别人，或者是说呢，你们在时间相处的过程中不断的消磨对彼此的一个爱。所以我觉得你们经历了这些事情之后，越来越通透，就是对于人世间的这种离散以及悲欢离合，你们越来越能够接受。
那另外一种呢，第二种可能，我觉得你们是这种比较保守你们自己的感情的。其实很多人喜欢你哦，可是你们好像单身了很长一段时间，一直都没有人可以靠近你，一直都没有人接近你，你们就有一种好像众人皆醉我独醒哦。其实很多人喜欢你们，因为你们有这种女皇的特质，就是很适合成家，而且你们又有这个幸运星在。就是很多人是想要把你视为长久相处的一个伴侣哦，但是走到现在这个过程啊，我觉得你们对感情已经有一点淡定，还是有一点像是你好像就是不会像以前一样这么去付出自我、燃烧自我，反而有一点像是一个旁观者，你就淡淡的看着两个人的发展，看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这样子的感觉没有像以前这么投入了。这是因为你们过去第一个就是曾经有过一些经历，第二个就是你们一直都是很保守自己的内心，所以单身了很长一段的时间哦。可是其实你们这种若即若离，还有很难得手，反而成为别人眼中很吸引人的一个特质，因为你在感情里就像皇后一样，你拿得起放得下。你分手了之后不会去纠缠，你一直都保有自我，这个东西，这个感情的独立性很珍贵。我觉得你们很像是，大家有看到这一张牌，有很多花花草草，你们很像是这个森林里面的幽静之地，或者是说一个秘密景点哦，很多人都想要靠近你哦，你们很像是这种冰岛的极光哦，就是会吸引很多人去寻幽访胜。可是其实要到达，或者说要接近你们哦，不是这么容易的哦。可能需要一些时间啊、金钱啊、装备啊，甚至体力啊，才能到达，才能够看这一片美丽的风景。那你们的个性其实也有这种固执的一面，有的时候好像喜欢你的人很多，可是真正敢靠近、有勇气靠近的人并不多哦。那你们这些固执的一面呢，有的人可能会觉得这是这种高冷或者是难搞，但是我觉得其实是你们对于某些人生的价值以及真理的坚持，你们不愿意同流合污。那这个呢，在喜欢你的人眼中，在对方的眼中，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魅力所在哦。简单来说，就是你们不缺喜欢你的人，可是你好像真正很难遇到一个，你好像很难遇到真正喜欢的人，或者是你曾经用心付出过一段感情，可是深深被伤害，现在对于感情有一种很看淡的感觉哦。那你们这些特质啊，深深的吸引对方，对方是一个怎么样子的人呢？你们又是怎么样子的一个相遇呢？我们这边呢出现了命运之轮，然后下方对应的是这个世界牌，分别是这个10号的命运之轮跟最后一张21号这个世界牌，我们来看一下。我觉得你跟对方的相遇啊，其实就像命运之轮一样哦。命运之轮代表说，其实生命啊，就是一个不断的转动的轮子，一切的不变就是变，然后人生是由这种高低起伏一个接一个的循环所构成的。所以我觉得你跟他的相遇啊，其实就很像是命运的浪潮把你们推进在一起哦。那你们的相遇是，或者是说再次相遇，因为有的人是旧情人，你们的相遇绝对是因为很多的巧合，很多的一个机缘哦，有点像是蝴蝶效应一样，就是少了一个环节，缺了其中的一块。或者是说一个因素，你们可能两个人就不会相遇，或者是说遇见之后就不会产生同样的结果，所以一切都是因为你们有很深的因缘。然后在这边呢，其实我有看到你们两个人哦，其实好像彼此身上都有一些刺在，这个刺呢可能是过去的经验情商长出来的，也有可能是你跟对方过去曾经有一段感情，这个刺是你们相处过程中为了要防卫，为了要保护自己所长出来的。可是这个刺啊，其实会让你们在拥抱的时候
好像会深深的刺伤彼此，就是有一种相爱相杀的感觉。那我觉得命运之轮代表说，你们两个人会在一起经历了很多事情，这些事情经历过人生的高低起伏，可是你们最后都会这种携手度过，或者是说撑过难关，一起享受人生的高潮跟低谷然后因为你们是一起的，所以这种亲密的感觉是非常扎实的。而且我觉得你跟他自尊心都很强，所以你们相处的时候有的时候有刚刚说过带刺嘛，所以两个人其实是会吵架的，可是你们因为有很深的姻缘，即使你们之后吵架暂时分开，最后还是会相聚，还是会聚首，而且再次相聚跟聚首的时候，好像就这边有这个死亡牌，但是好像你们蜕变了一层皮肤之后，获得了一个新生，并且世界牌指出你们会更加合一，你们的再次结合，吵架之后的再次和好会更加的合一，更加的完整。因为其实你们的这些争吵都会让你们成就彼此吧，因为你们会透过这种争执之后的沉淀、冷静，或者是说分开，会去反省，在当中你会收获很多的新的跟体悟，然后你们再一次相遇的时候，都是以更好的面貌、更好的版本的自己来结合，来达成一个更大的合一。所以你跟他其实最后可以找到一个和平共存、相安无事的相处方式，那这个也是一段关系再次重生的感觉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神谕卡这边，我们有出现了苹果蜘蛛网，还有刚刚说的灯笼，这三张牌，我觉得强大的代表说你对对方的吸引力有多大。其实我觉得你刚刚说过，你们很像是这种森林的幽静之地，或者是说你们是这种极光，或者是说喜马拉雅山是拥有非常漂亮、非常这种棒的一个景色跟风景，可是要靠近你们很难。我觉得他其实觉得你们有点危险，但是他又很想要靠近你们。这边有苹果，有禁果的一个暗示，跟你说你们的肉体非常的吸引他。除了内心强大之外，我觉得你们的肉体也很吸引他。一方面他喜欢你的一种独立成熟，然后你们在感情里面其实有一个像孩子一样的这种单纯感，因为我们这边有出现 Six of Cups， 然后呢他非常想要跟你有肉体上的一个接触，他很想要拥抱你，或者是你要抱抱他。然后这边有出现了这个蜘蛛网了，我觉得对方遇到你就很像是这种被网住了，他好像被你灌了一个爱情的迷药，他挣脱不出你的网。即使他暂时离开了你，我觉得他最后还是会回到这个网中，因为他再也没有办法在其他人的身上看到这么美丽的一个风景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人跟你的一个相处的情况，好吗？我们这边有出现了 Child of Wands 这个权杖的这个塔罗牌对应的是权杖侍者，这边是一个小孩子的蜥蜴他正在抱着一根权杖，上面点燃了火花跟火苗。这个代表什么呢？我觉得这个其实代表着这个人，这个对方在跟你相处的时候，他是非常支持你的，即使他的力量很小，因为他这边还是一个好像正在成长的一个火蜥蜴，红色的蜥蜴然后他这个火光现在是火苗，但是会越来越大。我觉得他不管他今天的能力怎么样，一开始他的能力可能是没有像你们一样内心那么强大，可是他愿意为了你们去承担风险，去支持你。可能有的人是在金钱上的支持，有的人是在时间上的支持而且因为他跟你相遇之后，我觉得他某部分的开关被开启了，好像感情上
的这种感情上的按钮被打开了，就是他才知道原来谈感情可以是这样，原来喜欢一个人可以是这样，然后他也更加对他自己有更深的认识。透过跟你的相处，不管是好的、不好的，快乐的、难过的，这些种种都使得他内心好像有很多很多一扇一扇的门被打开，你让他的内心有了觉醒，他非常的喜欢你，他对你有计划。最重要的是，他愿意好像担住一切的风险，不顾一切的阻碍来靠近你，并且他愿意守候你，守护你的这个光明的。明亮的一个灯哦，守护这个光芒，他希望，不仅守护你，也让你们的光芒更加的灿烂，更加的一个耀眼。因为刚刚说过，我觉得你们是在感情里面走到这个阶段，你们是不想要太失去自我，因为你们，可能怕那个重蹈覆辙，就是。爱到一个人，爱到最后很卑微、很渺小、很失去自我。你们有的时候会怕，因为你们的心经不起这样子一再的反复的折腾哦。那这个人他其实懂，所以他愿意去保护你们。那我们这边还有看到刚刚说的这个圣杯6跟这个审判这一张牌哦。这两张牌，我会觉得，如果是救人的话，几率也是蛮有可能的哦。因为，圣杯6这张牌有代表着美好的回忆，然后它有一种这种安全跟保障，或者是说，一种温馨柔美的一个氛围哦。圣杯6这张牌，它是太阳在天蝎哦，就是好像从黑暗中领悟到了什么光明的讯息哦。太阳带来了快乐的满足，那。天蝎则是一个有深度、有承诺的一个稳固的关系哦。我觉得，如果你们这个人是救人的话，你们再次相遇，他其实会从过去的争吵，或者是说这种相爱相杀的黑暗中，领悟了一些什么，然后领悟了一些光明的东西，然后再次聚首是更加。有温度、有深度、更加稳固的一个关系哦。那如果是一个新人，我觉得他非常想要去照顾你们，或者是保护你们，他想要给你一个有安全的这种保障，然后是一种很温馨跟柔美的一个氛围。那审判这张牌，他在说什么呢？他在说沉睡已久的这个灵魂啊，好像走出了他自己内心自己构筑的一个监狱，或者是说走出了内心的一个困惑。这也代表说，如果这个是一个救人的话，其实他会在过去。跟你相处的这些过程中，或者是说分开的过程中，反省自己而且有一点反省自己曾经犯的错、做的不好的一些事情哦。那有一种净化心理的意思哦，因为要进到最后这个幸福之门之前，他其实会需要丢掉一些过去的错误，然后要承认自己犯了的错。那最终呢，你们两个会走向幸福之门。即使发生过争吵，也可能和好。这张牌其实跟这个世界牌有相似的一个意思哦。在这个世界牌中，这个好像漩涡一样，其实是代表很多很多的一个回忆嘛。那在这个回忆如果是一个旧人的话，这个回忆是属于你们两个人的。那如果是新人的话，可能是你们过去都有一些感情的这个经历嘛。在进入这个世界的达到这个最美的世界的风景，在开启这个幸福的钥匙之前，在进入幸福的门之前，其实这个世界牌周遭它是有一些你们曾经经历过的快乐跟忧伤，在人生中旅途中所看过的风景，所经历过的成功跟失败，这个漩涡就有代表你们经历过的一切。那你们两个，或者是说在感情中双方都一直抱有一个感恩的心，最后其实你们会站在这个生命希望你所站的位置，其实你会发现最后好像走到了一个地方，你们
其实不用再往前走了，你所站的这个地方就是生命希望你留下来的地方，你可以充分感受到宇宙给你的支持，以及达到一种好像灵魂和谐的一个状态。这个人啊，如果他是一个旧人的话，我觉得他经历过时间的洗礼沉淀之后，会更加明白了解他之前可能因为一些就是视野上的局限，或者是不理解，或者是看事情角度的偏颇，而对你有一些误解，对你的做法有一些不恰当的评判，或者是有一些不恰当的言语跟行动哦。其实你让他明白了感情的深度跟层次，那你的再次出现其实是可以疗愈到他的一个内心哦。而且你们这种好像内心的强大以及活得更加通透，其实是深深的吸引着他。你们这种保持着独立性很吸引他，我觉得他再次跟你们聚首的时候，内心会有一点点自卑感，虽然他外表上看不出来，因为你们好像人生已经走出另外一个层次，你好像已经不是当初认识的那个你好像已经在他可控制的范围之外。那他其实很想要再度找回这段关系的一个主导权，可是又害怕你会拒绝他。那因为你对他有一个无可抵挡的吸引力哦，所以其实他内心也会有一些挣扎。然后我觉得在你们的关系中啊，是有这种可以互补的能量，一方比较柔和，那一方呢是比较阳性的。这个能量啊跟性别不一定是对等的。我觉得有一个人的内心啊特别的强大哦，而且是这种可以走自己的路。这个强大啊是特别是在感情上，即使外表看起来很柔弱，可是其实我觉得这个强大的能量可能是由你们发出来的。你们其实经历过这种一些人生的悲欢离合、生离死别之后，内心这种强大的力量其实是很抵挡不住的。那如果这个人是一个新人的话，一样他是很强烈的喜欢你，而且遇到你之后啊，他真的很不想要和你分开。然后我们这边这个苹果啊，其实我觉得他对你有的时候会有一些很疯狂的想法，就是各种好像这种那个就是情节啦，就是这种电影情节啊，或者是各种这种他会在看的这个 A 片的情节，他都会有疯狂的一个想法哦。那这当中啊，你们之间是有阻碍存在的，就是可能会经历这种分分合合。可是不管怎么阻碍，不管有什么困难，我觉得他其实一直都抱持着希望。他心里可能会有一些拉扯，但是他没有想要放弃。这个人刚刚说过，我觉得他是一个比较偏这种阴性的能量哦，所以我觉得他如果靠近你们啊，会采取慢慢的靠近，或者说再次靠近你们的时候，他会用他自己的方式靠近你们，打动你们。也许不会这种很猛烈，像战车一样这种进攻啊，然后就是很花枝招展的出现在你面前。我觉得他的这个靠近啊，是这种用他自己独特的方式，可能不经意的给你们一些讯息，或者是出现在你的生活中，或是透过朋友传递讯息哦。这个就很像是这种广告的跑马灯，不经意的你走在路上就会看到，好像又提醒了一次它的存在，它的出现，让你慢慢的印象越来越深刻。刚刚有说过，因为他其实也害怕你们会拒绝他，所以他会用这种方式再次出现。然后呢，我觉得你们过去这种好像越爱越寂寞啊，好像被辜负的心情啊，其实会在这个人的身上也得到了疗愈哦。那你们的这种过去啊，其实就是为了成就这一次的相遇。你们的这个两个人啊，你对他很有吸引力，我觉得他对你也是哦。你们就像磁铁的不同的两极 N 极跟 S 极，你们互相的吸引，你们互相用这种好像怎么说呢？
最疯狂的一面来面对对方。你们其实对彼此的这个肉体有很深的一个渴望。好，那如果第一组的你们啊，你们可能假设你们现在是在一段感情中，或者是说，已经离开一段感情，但是还持续的困扰着你的话，我觉得，你们当中好像有人会觉得，在感情中一直发生同样的问题，可能是选到同样的人，同样类型的人哦，或者是说犯同样的一个错误哦，等等的。那我觉得你们有的时候会觉得好像被困在一个笼子里的白老鼠嘛，你们一直在绕圈圈，而且是孤独的一个人在那边绕圈圈，但又没有办法找到出口，因为感觉上你们有一些人是有这种好像被困在过去的某一个回忆当中，但是要跟你说，其实你们的牌告诉我说，这种状况很快就会过去，你们会有一个更加通透的这种醒悟力，你们的这种光啊，假使现在被暗淡下来，最终还是会发光的。你们就是星星，而且你们会越来越清醒哦，你们会越来越进行这种自我探索啊，了解更多的事物的本质，可以看穿别人的心里在想什么，也更加的了解自己需要什么。你们的情绪会越来越稳定，越来越淡定哦。然后这个东西真的是一个你们很迷人的一个特质。最后呢，所有经历过的一切都是为了打开这一扇幸福之门。好，以上啊就是第一组的朋友今天塔罗牌要给你们的讯息啊，希望今天的解牌有帮助到你们咯。那如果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在下方留言，那就祝福选到第一组的观众朋友咯，我们下次见，拜拜。Hello， 选到第二组的朋友们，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在他眼中你独特迷人的魅力是什么？还有他正在向你靠近，那这个他是谁呢？是新人还是旧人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呢，你们的塔罗牌有圣杯皇后，太阳跟月亮都出现了，还有这个圣杯二。哇哦，你们有很多水象的一个牌。那我们来看一下，首先你们第一张牌是出现这个圣杯守护者，对应到的就是圣杯皇后。这张牌大家可以看到，这只鱼在水面下的鱼哦，它小心翼翼的靠近这个圣杯，这个圣杯中装着一个莲花哦，代表是这个圣洁的莲花以及它珍贵之物哦。所以我觉得你们的个性上啊，基本上是这种。蛮忠诚而且钟情的，你们有一种好像温柔大方、引人怜爱的一个特质，而且你们对待别人是宽容的。你们在个性中有一个韵味，这个韵味我觉得是经过时间淬炼跟洗礼出来的成熟。你们比较像是这种以大局为重的人哦。那你们这种特质其实会吸引到很多各年龄层的人，比你大的人跟比你小的人都会被你们这种特质有魅力的特质所吸引哦。也就是说，我觉得除了外貌之外哦，你们的这个内在品质是非常非常吸引人的，因为你们的情感很细腻、很丰富，你们愿意为所爱的人奉献，而且你们把感情看得很重，你们就是对于你们这个心爱的圣杯啊，你们很希望看到对方喜悦的样子，因此啊，你会为了对方去做一些事情，然后看到他喜悦，你内心也得到满足哦，而且你们也愿意花时间来维持你的这一段感情，让你的这一段感情可以走得更长更远哦。这个圣杯皇后这张牌啊，它是巨蟹座，这个是第4宫，非常重视家庭跟家人，会很重视这个情的人，你们是一个重情重义的人。接下来你们的这个太阳跟月亮牌都同时出现了，我觉得这个代表说，其实你们的个性里面呢，就是有这种发光发热的一个特质吧。你们在对方的眼中啊，你们是这种很认真的实现
自己就是你们想要去做一些你认为是好的事情，那你们也是一个很实在的人。我觉得你们是这种不吝于去帮助别人的人，因为太阳嘛，它是一个滋养万物的这种生命力的来源。那这边还有出现的太阳花，我觉得你们其实就很像追随着太阳花的太阳，或者是说，其实对方会被你的魅力所吸引，去追随你，就是会有很多人被你这种真善美的这个特质所吸引住，然后。这边也有出现这个没有牛奶这张牌，我觉得跟你相处啊，就像沐浴在阳光下，绝对是一个可以感觉到你的一个温暖的照顾。然后这个人呢、在他的眼中，其实这个人我觉得他条件也还不错，我们等一下会讲哦。在他的眼中，你不一定是这种传统世俗定义的什么大美女、大帅哥、高富帅，或者是白富美等等。这个人他身边其实环绕着蛮多这种颜值啊、地位、财富、身材、职业都不错的人哦。但是在他的心中，其实你们就是他的第一名。虽然他周遭有很多这种世俗上条件很好的人，可是他就是只要你，他心中就是觉得你是那个他的唯一哦，好像弱水三千之躯，这个一瓢水一瓢饮哦。那这个人呢，他的爱是很坚定、很唯一的。我觉得这也是因为他回应你们忠贞的爱情哦。其实你们一生当中也遇到了很多美好的人事物，但是你们就是想要用心好好的把握住其中的一个人。那其实你们并不会贪多，我觉得你们是蛮在生命中知足感恩的人。你爱上一个人之后，你的心就不会再好像随风飘荡，好像要再到处去看看一样。然后你们更特别的是，我觉得现在好看的人很多，就是大家都很会打扮啊，或者是说现在还有各种整形啊、化妆等等的。你们当然是外表是吸引他的，但是除了外表之外，好看的外表千篇一律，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你们的灵魂非常的吸引他，他身边有那种很漂亮的，可是个性很难搞，或者是说比较公主王子，或者是说长得很帅，但是不懂得去关心跟体贴。就是他觉得你们的美是从灵魂透出的美，你们有一种生命力，温暖的这种生命力。你们不大会去画大饼，也不大会去攀比哦。你们是一个很踏实的人，你们觉得一生之中只要有一个人真心相伴，过这种平静的日子，相伴一生就很好。你们觉得就算很多人追你，也不如一个真心懂你的人去宠你，触碰到你的心。这个是你们的，就是这一组牌，我觉得你们对爱情的一个想法。那也因为你们的这种好像奉献跟付出其实跟你们曾经有过来往，就是受你照顾过的人，或者是在感情中的对象，其实他们最后都会蛮对你有怀念的。然后这张牌出现的是这个月亮牌哦，月亮牌是一个这种进化的牌哦，它代表的双鱼座。我觉得月亮代表说，其实你们在这个感情的路途上，你们启程之后其实还是会发现有很多难关要克服，在这个关卡上可能不只包含两个人，还有双方家庭的一些问题，有的人还有这种距离的问题，有的人还有一些这种身体上的一些就是可能有一些状况会需要互相的扶持或者是对方的一个事业。那你们其实月亮代表的是一种就是有一点超凡的感觉，你们其实会在感情中去为对方想，为对方担忧那你们不是那种只顾自己的人，然后这个想超凡跟担忧，你们会把它埋藏在心里很深的地方，就是你们有一种好像苦往肚里
吞，就是烦恼啊，你会自己把它去消化掉，不大会想要把自己的情绪影响到对方。你们希望就是尽量给对方好的一面，因为你不大想要太多负面的东西去破坏你的感情。我觉得这个也是你们保护感情以及保护家人的一个方式哦。那这一组的你们呢，我觉得你们在过去哦，很可能有经历过一段付出没有回报，就是对方会一直接收到你的付出，但是他没有什么回馈，然后越来越得寸进尺，然后让你们可能觉得这是一段比较痛不欲生的回忆。可是你们本身有这个太阳的特质哦，有这个向日葵的特质哦，其实你们一直都是心之所向的，是一个阳光的东西，所以你们不会怕受伤啊，你们当然也会难过，当然也会低潮，可是你们还是会去爱，就是再去爱一个人，就像你没有受伤过一样哦。你们是把很多这种不开心都会压抑起来，尽量表现美好的一面给对方的人哦。然后接下来我们有看到这3张牌，刚刚有说过这个牛奶，其实你们是对于对方来说是一个很滋养的一个对象哦，就是当他好像觉得体力不够，或者是最近有一点工作不顺，看到你们的笑容，或者是看到你们在他身边，他就会有一种我觉得我的心被滋养了。然后接下来这张眼睛哦，你们绝对是非常吸引他的，而且我觉得你们刚刚说过，你们吸引他的地方除了外表是他觉得顺眼的，有得他的缘，最重要的是你们的灵魂，你们有一个内在很好的品质哦，你们不是这种虚有其表的人。好，接下来这个火山爆发，那大家知道火山爆发，它其实会需要一些时间。火山不是随时都在爆发嘛？那它可能是好几千年嘛，或者是好几百年才爆发一次。然后，所以我觉得你们是这种越让人相处哦，越无法自拔的人，就是说。越跟你们相处，他就会越陷入到你们的那个什么，那个迷宫里面嘛，就是会被你们好像有一点迷惑一样。越跟你相处，就发现其实你们的世界是非常的丰盈，是非常的丰盛。你们好像是这种有温度、有深度的一个茶哦，让它喝下去之后会回甘，会回味无穷，会让他不自觉的，就是一直去回忆，在跟你相处的一点一滴中。那因为对方在你的爱里面，他会感觉很稳定，很舒服，你会给对方很大的一个包容心哦。好，就算对方不小心迷失了，你还是会以大局为重，而非自己的私心。那我觉得你们是那种会把好的东西留给另外一半的人哦。比如说你们假设你们同学啊，或者是同事啊，给你们一个很特别的这个很好吃的这个伴手礼跟食物哦，你觉得很好吃，你会舍不得自己吃，然后留下来给另外一半，就是你们这种好像奉献啊、体贴啊，是从日常生活中去实现的。所以其实跟你们有过接触的人都会非常的对你们回味。那我们再看一下对方的牌哦，对方这边有这个皇帝牌，还有这个也是这个金币的这个国王，然后还有 Ace of Wands， 然后还有这个 Pentacle，Seven of Pentacle， 所以我觉得这个人哦，他应该是一个蛮有事业心的人。这张牌是这个年长的这个钱币哦，可以对应到钱币的国王，它是第2宫，那代表说有关于个人的一个自我价值啊，个人的财富，个人的一个价值观，然后再对上这张国王牌，我觉得他是非常有没有？这边还出现了火象星座、火元素、事业心跟竞争心的牌。这个人呢，我觉得他一定是这一种非常就是有事业心的人，然后他非常想要在物质世界中有所成就哦，他会很看重他的一个事业，然后他也是一个有智慧的人哦。我觉得他是那种有自己的专业，而且这个专业是透过他一点一滴累积出来。他还蛮聪明的，很好学，很认真，而且我觉得
他遇见你之后，他认定你之后，其实就会想要很快的跟你确定下来，展开行动。因为我觉得这个人谈一段感情也是这种就像他的人生一样，他是有自己的计划的，他的这种人生观啊、财务观啊，还有他的工作跟感情啊等等，他其实都心中是有这个算盘，他要找什么样子的人哦，他都会有想清楚，他并不是随随便便。刚刚说过，他是一个蛮看重内在的人，而且这个人我觉得他是一个蛮需要透过工作来证明自己的实力的人哦。然后他看到你的时候，其实就好像被点亮一样哦，他觉得你好像是他。可能你们两个是在他比较低潮的时候遇见，然后你好像就点亮了他的这个生命一样，好像在他的生命中出现了一个不一样的火花。那我觉得他呀，是这种外在非常的好像成熟吧，有一点强势哦，但是他其实内在也是有这种天真啊，就是比较软弱的一面，需要比较敏感、软弱，需要被保护的一面。但是他外表都是用这种比较强势跟比较主导的方式来去应对，因为他不想要让别人看见那个比较弱小的自己。而且这个人呢，我觉得他有的时候会甚至是用先去伤害别人，来为了保护他自己。这边有出现这个火山，它其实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我觉得这个人他其实有一些自我价值跟自尊心的问题哦，就是在生活中啊有一些关键字哦，对他来说是比较敏感。如果他听到之后，就会很像火山爆发一样，他会生气哦，就是他的地雷，或者是说呢，他有一种好像你踩到了就是对方踩到了某一个。他觉得会伤他自尊的行动行为，或者是这种词语的话，他就很像这种沸腾的这个水壶里面沸腾的水一样，就会开始冒着白烟，就会要生气了。这个人其实他的脾气有点冲，因为他在个性上，我觉得也是这种，也是有冲，就是他的脾气有点冲，在工作上其实也是有冲劲的，就是有这种企图心的。好，那因为你的出现啊，其实你们很特别的是，你们的个性本身就是会支持另外一半的，就是你好像在对方的这个后方，可以为他形成一个安全气囊或者是一个港湾哦，你可以陪伴他，支持他，你们甚至可以为了对方的一个成功的一个成功、一个事业、一个梦想去奉献，因为你们本身其实也是有实力的人哦，可是你们愿意为了对方的需要，你们退居幕后，就是你们退到后面去，把所有的掌声所有的这种好像镁光灯都给对方，你们在对方的背后默默的支持他。你们可能会为了这个人去好像改变自己的这种居住地啊，或者是说改变自己的工作，换工作啊，或者是就是你们会有一些牺牲你们的时间等等的。好，对方其实也会希望透过他的成就来回报你，回报这个关系，甚至如果你们有家庭，是回报这个家。你们吸引到这个人啊，他绝对是一个特别有能力、特别想成功的人。他特别想要在这个物质的世界中取得一个很大的成就。他对于赚金钱是非常的有这种热忱的，而且我觉得他是透过这种，这边有 Seven of Pentacles， 他是一步一脚印去累积的，透过他的专业跟实力，会一步一步的达到他所想要的这个成就的一个状况。他不是走这种投机跟冒险的一个路线哦。那你们的出现给他非常大的安全感，其实他会觉得你们是一个很适合长久走下去的一个伴侣哦。因为我觉得这个人他过去遇到的对象啊，都是那种，因为他其实看起来就是一个很可靠的人，所以他过去遇到的对象啊，好像是这种常常会对他所求的人，他其实也有蛮多东西可以去付出的。他也是这种就是很积极的人，但是呢我觉得他可能过去会遇到这一种很依赖他啦，就是都是一直要他付出。
那他遇到你们的时候，他会觉得说，比较不一样，比较特别哦，因为你们的内在很坚毅，你们并不会那么的去好像一直跟他索取哦，他其实非常想要去给你一些东西，他想要保护你，不管是在金钱上。其实我觉得他有的时候在情感上可能没有那么会表达，因为你们的水元素比较多，你们比较会表达。我觉得这个人是这种很务实、很踏实，他可能不大会甜言蜜语，可是他会用实际的，可能就是帮你添购生活所需，或者是给你一个这种金钱上的安全感吧。好，或者是给你一个稳定的这种两个人在一起的一个计划等等的，就是这种现实上的一个安定。好，他呢其实明明想要保护你，可是你反而会在他比较低潮的时候，这个暗夜你会反过来安慰他说，其实没有关系，你不用硬盯，你不用硬撑哦，我就在你的这边，我会永远陪伴你，我就在你的身边，没有关系，有我在。没事的，一切都有我在，不管外面有什么样子的大风大浪哦，其实你们的存在就是一个对他来说心里很安定的，一个避风港，因为你们不会离开，不会逃走，不管外面这个事业有什么打击挫折，或者是说有什么小人，或者是说财务出了什么状况啊，其实你们本身的这种存在给他很大的一个安定感，而且你们不会把他的付出当作是理所当然。他给你们的这种就是他付出什么，你们其实也会回报他什么，甚至会回报的更多。你们会用你们的方式去回报给他，然后。这边呢出现了圣杯2的牌哦，圣杯2我想说它其实有2个意思。第一个就是这个人可能是你们的一个旧人哦。那如果是旧人的话呢，我们等一下看一下可能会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况哦。因为圣杯2代表的是和解、和好如初哦。我觉得如果刚刚对应他的特质有对应到的是旧人的话，很可能就是你会跟这个旧人有和好、和解如初的一个机会。那前提是你们都要试尽前嫌，然后这些争执会得到一个这种好像内心深处的一个原谅跟化解，然后透过这一种好像重新建立连结之后，你们的连结会更深，而且会两个人感到更圆满、更满足。然后会达到一个灵魂上的和谐，以及彼此相互支持的力量。所以前提就是要真心的释怀过去吧，好像我们一切都有一个新的开始，旧事已过，都成为新的，就是我们往前走，往前看。那圣杯2同时也有预示着一个新的恋情，这个恋情是非常热烈的，就是深深的彼此会深深的为对方吸引哦，就像这个火山爆发一样，就会很这种栽进爱河里面，而且很认定彼此哦。那刚刚说过，这个人有可能也是旧人嘛。我觉得如果是旧人的话，你们过去很可能会有因为他的工作跟感情没有办法兼顾的状况有争执哦，或者说如果这个人是新人的话，你们未来有可能会遇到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哦。那因为我觉得这个人在感情上，他其实蛮希望他是一个控制感情的人，他很希望照着他的方式走。那如果你们在这当中，在相处的过程中没有安全感，或者是你对他因为没有安全感，你会想要去知道很多事情，或者是想要去无形的一些要求他几点回来，或者是手机或者是你想要他多花一点时间在你身上，他其实会觉得不自由，或者是说被质疑、被挑战。刚刚说过，其实你们是很有实力的人，你们也很聪明哦。对方其实想要瞒你们是瞒不住的，可是有的时候你们这种太聪明、太有实力，或者是说有一些这种内在的一个智慧，其实会让他觉得说他好像没有办法这么的在你们的身边，他好像没有那么的强哦，他就会觉得他会觉得说他的这个在关系里面的好像一个地位吧，
会有一点动摇的感觉哦。那因此啊，你们的关系也会变得好像有一点不稳定的感觉。同时啊，这个人他是一个很重现实的人哦，所以他一定要把我觉得他的这件现实的状况都处理好，才会给你一个很深的一个承诺，或者是说走下去的一个承诺。就是各种问题啊，他都想说我在跟你进入比较深入的关系之前，我希望可以克服，不管是家人啊、年龄啊、距离啊等等的，或者是金钱啊等等，他都要觉得他有一定的能力可以去克服哦，因为他就是一个希望可以爱情照着他的步调走的人。然后他呢一次只能够好像处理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同时他的学业跟感情，或者是他的工作跟感情，或者是他的这种原生家庭跟感情哦，同时都出现问题，同时都会让他有压力的时候，他其实会两边都没有办法兼顾。特别是如果是工作跟感情有冲突的时候，我觉得他可能会先以工作为重哦，因为他觉得工作是他的自我价值所在。这个人很重视他的自我实现、自我价值，他觉得他要是没有工作的话，其实他会很害怕说别人会不会也离开他，或者是说没有工作的人也不配得到一个爱情哦，就是好像在这个世界上啊，他没有办法去建立他自己人生的一个存在的意义哦。所以我觉得他为了保住他个人的一个自我价值跟自我存在，他可能会先优先选择工作。那这个可能假设是救人的话，也是你们过去争吵的一个原因哦。所以这个人他其实在感情里面还是蛮挣扎的。然后如果是一个新人的话，这个有可能是你们之后啊相处的时候需要注意的一个方向。那对方其实内心是有很挣扎的一面哦，但是其实会挣扎也是因为他爱得很深嘛，爱得很深，他就很想要这种面面都可以给你最好的，面面俱到。那其实我觉得你们就是保持着你们的节奏哦。其实这个人大体上还是一个很成熟的人，你们可以跟他一起实现，一起规划，你们可以去做一些这种未来人生比较短期、中期、长程的一个规划。而且我觉得这个人很棒的一个特质就是他很愿意接受挑战，他是不怕困难的这种人，他是一个有开创性格的人。你们很适合作为他的这个幕僚哦，给他一些运筹帷幄的一个建议哦。然后最后要说的事情就是，你们之间的这个性的吸引力是蛮强的，这个连结是很深的。然后这个性啊，我觉得会有你们独特的一个方式，独特的一个姿势。怎么说呢？就是你们会开发出彼此最想要或者是最舒服的一个情趣吧。然后我觉得他也是一个在这种性关系中哦，他喜欢有这种各式各样不同的可能不同的这种情境，不同的场景，或者是说不同的服装，不同的装扮。他也是一个蛮重视感官刺激的人，所以这些对他来说会是他也是一个滋养的来源哦。他也会透过这个给别人一个舒服的性关系，或者是让人家觉得很满意的一个性关系，也是维护他自尊的一个来源。同时他也很需要被取悦，用的是这个取悦哦。如果你们在这个性关系上多用心，多一些时间，多去观察他的一个需要，他会感到非常的一个满足哦。反而我觉得性对他来说很重要，反而会比你把就是一些生活的细节顾好，和不如你把他的这个性方面顾好，他会觉得这个其实是他很重视的一个事情哦。就是比起你把这个
家里弄得非常的整洁，非常的一尘不染，没有灰尘，何不如你把性顾好，这个对他来说才是他很重视的事情。他其实没有那么多的言语，但是他就是用性去交流，性去感到爱的一个人。好，那以上啊就是有关于第二组你们今天的解牌啦，希望今天的解牌有帮助到你们哦。那就祝福选到第二组的观众朋友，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那就祝福你了，我们下次见，拜拜。Hello， 选到第三组，选到蓝色以及这片叶子的朋友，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你们的牌哦。你在对方眼中是多么的迷人跟有魅力哦，你们的魅力点在哪里哦？以及这个正在向你们靠近的人是怎么样子的一个人呢？他是谁？好，首先呢，我们第一张牌出现的是恶魔牌哦。我觉得恶魔牌出现啊，理所当然就代表说，其实你是一个蛮令人渴望的人哦，而且这种渴望啊，不是只有这种浅浅的爱，或者是很这种清纯的爱。我觉得这个渴望里面带有着一种依赖跟占有，就是有人会想要去依赖你跟占有你，因为你们本身呢是这种，你看第二张牌是力量牌，这个力量牌它在画什么？它在画的沙漠中的仙人掌开出了一朵黄色的花，在沙漠也这么干枯的地方，仙人掌竟然可以开花，是靠着什么？靠着它内在储存的这个水分哦，努力的用它自己的力量开出花来。所以我觉得第一组的你们是很努力、很认真生活的人，你们是很独一无二的，你们可以去创造你们想要的生活、想要的世界，而且你们有能力去拓宽你的这个视野，看到这个宇宙很宽广的一面，也看到自己很独特的一面哦。你们是非常热爱生活的人，你们可能是这种很喜欢学习，或者是说很喜欢旅行，很喜欢体验不同的事物的人哦。这种体验啊，包含七情六欲哦，就是你们也是一个感官很丰富的人哦。然后啊，我觉得你们在为了你们想要的这个生活，你们可以去牺牲、去追逐、去不断的钻研、不断的去学习，甚至会为了你们想要达成的一个目标啊，去放弃或者是去牺牲一些别人看起来是一些很难放弃，或者是说觉得很难去牺牲的东西哦。我觉得你们的生活啊，基本上就是为了开出这一朵漂亮的花，你们是为了实现自己、活出自己的理想，你们会去构筑你们理想的一个生活，你们心目中的这种一个情境哦，你们会去努力的营造，努力的搭建。然后啊，我觉得你们是对于生活很有热忱的人，就是有的人的生活他是为了生存，他希望尽可能的去避开一些麻烦的人事物，或者是努力排除一些自己不想要的东西哦。可是因为你们的生活本身是很有热忱的，你们接受生命中会有一些高低起伏啦，就是有的时候会跌倒，有的时候不小心掉入一个坑洞，可是没有关系，因为你们就是有那股热忱，想要去打造你理想的生活，甚至是你对于你自己未来的一个家庭生活，或者是一个理想的这种婚姻啊，理想的感情哦，你是有想法的。然后我觉得你的这个生活方式，你的思想是在你爱情生活中的一个亮点，很吸引人的一个地方哦。别人看到你啊，会觉得你好像很怎么可以让生活过得多彩多姿，很精致哦。有的人是这种，可能可以赚的财富很多，然后也可以好好的运用这些财富。那有的人是这一种，虽然你们的赚钱能力没有那么强，可是你可以在有限的资源底下变化出很多的惊喜哦。然后有的人，我觉得你们是有贵人的，这个贵人因为你们的
魅力吸引你，所以想要去帮助你。你们生活中会得到一些馈赠、一些礼物哦。然后在爱情生活中啊，我觉得你们是很需要自我的一个天地，自我的一个角落。那这个角落有的时候别人并不那么容易进去哦，特别是跟你不熟的人，或者是说在一段感情关系的一个初期哦，你们并不会这么容易打开这个你内心的一个角落。而且啊，你们在感情里很棒的一点，也是很吸引人的一点，你们是有理智的，你们不会为了说我很渴望爱情，有一个人要来爱我，就去做一些傻事，或者是说，有些人可能会被网络的一些爱情骗子所骗啊，就是最后发现这个很浪漫的甜言蜜语，其实最后是一个陷阱哦。很多交友软体上啊，最后是为了要你们去买一些这种虚拟的货币啊，或是骗钱。我觉得你们不大会陷入这种情况，几乎不会，因为你们是有理智的，而且你们的这种情商还算蛮高的哦。你们这边还有出现这个魔术师牌，魔术师跟旁边这张权杖二，其实都代表的是一个很强大的能量。魔术师的这一张牌啊，其实有汇集了4大元素：金币、圣杯，然后还有权杖，还有宝剑嘛，然后中间画出一个无限的符号，就代表说你们的生活会活成怎么样，其实没有人可以预测的，就是别人跟你在一起是这种惊喜连连哦，然后别人会很喜欢跟你相处，因为你的情商很高，4大元素都在这边汇集了，你们是情商很高的人，所以我觉得面对不同的这个人啊，你们其实都会有知道应该要怎么去应对吧，或者是说慢慢学习而来，你们就会好像理解到用什么样子的方式去处理什么样子的人会比较适合，那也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好的结果。其实蛮多人喜欢跟你们在一起，也蛮多人喜欢跟你们聊天的。那魔术师代表你们天赋的一个能力，权杖二则代表说你们后天的一个创造力跟能力哦，还有你们的一个个人的魅力。那同时啊，这边有黑跟白2支权杖，我觉得它中间也有代表一个选择的意思哦，就是你跟对方遇见的时候啊，很可能是面临你或者是对方人生中某一个选择，这个选择啊，有可能是说一个是自己熟悉的情境，另外一个是一个新的情境哦，或者是说一些生活上的一个转换哦，可能是去旅行换了这个生活的地点，或者是去换一个工作，或者是说搬家，或者是说毕业等等的，就是你跟他在相似的时候，其中一方啊可能会有这种生活上的一个选择跟变动，或者是说你们是在一个这种比较成长性、自我成长的一个氛围，或者是说快乐的氛围去认识的。因为权杖它有代表着一个想要再多自我提升、领土扩张的意思，就是你们可能是在某个学习场合认识的，或者是说某一个比较欢乐的一个气氛下认识的，可能是这一种去聚餐，或者是旅行，或者是使用什么一个网络上就是令你觉得很愉悦的软体吧，等等的。好，那这个选择啊，也包含了可能这个是在2段感情中做选择哦，就是你遇到这个人的时候，可能你这边是有一个正在暧昧的对象，或者是说对方有一个正在暧昧的对象等等的。这张牌代表的是一个决定跟决断，就是决定双方之间是否要更进一步，决定你跟他之间应该要怎么走，要有一个强而有力的承诺去提出来巩固你们的关系，或者是要停滞。那这张牌是决定之牌，那从其他的牌面看起来，我觉得对方最终会被你吸引，可能中间有所动摇，最后还是会被你所吸引哦。因为你们对他而言呢，就像是这一种，这边有出现家嘛，就很像是你让他有一个很熟悉的感觉你好像让他回到家了。然后呢，你们就像是一本
百读不厌的书哦。这个书呢，可能是一个小说，一个童话故事，或者是这种一个剧本，或者是这种很浪漫的一个旅游书、写真书等等的都有可能。你们就对他来说呢，是一种可以一页一页读下去，一页一页翻下去的书。这个人对你啊，其实我觉得他对你的爱是这种有所求的爱，就是有欲望的爱。这边有恶魔牌嘛，他爱你啊，也希望你可以爱他哦。他比较不像是这种啊，我无条件我就爱着你就好。必须说这个人比较不是这样，就是他希望得到你，所以他爱你，他也希望你爱他。他会不断的透过这个努力跟付出哦。这边有 Eight of Pentacles， 然后啊，希望你对他有比较好的印象，那他也会就是让双方啊不断的这个关系好像推进，并且进展到一个有承诺的阶段。好，那我觉得这组牌的你们呐，很多人就是过去可能有一种感情的经验，这个感情的经验是你们就是遇上喜欢的人啊，其实你们也是蛮主动的，就是你是一个敢爱敢恨的人。我觉得你们遇上喜欢的人，你们是这一种比较不会说我就一直默默的等待观察，你们也会主动去释出善意，主动的去制造跟对方相处的机会，用你们一个很特别的方式来吸引他。就是我觉得你们本身也是有行动力的人，你们也可能去对方的国家找他等等的，就是你们在感情上是有热情的。那你们用你们的热情去吸引对方，迷惑对方跟融化对方，这个是你们在感情中的一个魅力。可是有的时候啊，你们过往可能曾经就是遭遇了比较不好的人吧，就是这种人他是这种很会谈恋爱、很有手段的人。就是他看起来很棒，很吸引你，但是这个只是对方特意营造给你看的样子，就是某一个人，我觉得他感觉是很会包装的人，或者是说你们在过去的感情里面遇到的对象啊，可能遇到一个他爱你，但是更爱自己的人，就是稍微比较自私的人哦。那你们经过了这种阶段，其实我觉得到现在你们已经逐渐的跟自己过去的自己和解，或者是说你会更加宽容自己，是一个宽容不是纵容，就是你们透过宽容自己，你们能够持续的一个就是营造你这个多彩多姿的生活。我觉得你们的牌面上看起来比较没有那种悔恨啊、怨叹啊，或者是自怜自哀这种受害者的情绪，你们对自己是宽容的，但是没有到说这种纵容，就是很散的这种感觉哦。好，那我觉得这个被你们吸引到的人，他比较像是跟前面那一种很会经营、很会包装，看起来一切都很棒的人比较不一样哦。我觉得他是一个比较诚恳的人哦，然后他可能不一定有太多的感情经历，但是他对你很真心，他是一个会把你放在心上的人。就是你跟他在一起之后啊，其实你不大需要去说把你自己的心好像隐藏起来，然后去迎合对方的一个需求哦。你跟这个人在一起，你可以展现你本质的一个独特，而且他比较不会让你情绪焦躁不安。我觉得你们未来遇到这个人啊，他其实是一个蛮这种好像很勤奋、很勤勉的人。这个人在过去啊，他也曾经被困在一段关系里面，就是他在过去的关系中可能是不快乐，有争吵，三观不合。我刚刚说过，Two of Wands可能是有在选择，所以我觉得某一些人啊，你跟这个人遇到的时候，他可能是被困在一段关系中，可是他没有跟你说清楚、讲明白吧。然后到后来，他其实有一个想要跟你道歉的一个意思哦，就是他后来好像有一点挣扎之后，最后他觉得你是
你是比较吸引他的那个人，他其实会想要往你这边靠近，但是他对于他的过去那个人，他好像会觉得有一点这种，因为他是一个还算是蛮善良的人，所以他会稍微有一点没有办法放手的感觉。好，这是其中一部分，小部分的人，我觉得你们会有这种三角恋情的一个状况，可是对方最终是被你吸引住的，而且这个人呢，我刚刚说过，因为他本身是一个比较。他比较不是这么擅长包装、很华丽、很会说话的人，所以其实他表达出来的东西啊，远远不及他内心所想的。他可能在晚上会这种辗转反侧，可是他想到，就是他常常想到你失眠嘛，可是他真正见到你的时候，我觉得他可能就只是传图片给你，或者是说礼貌的问候你，或者是就是很社交性的称赞你等等的，就是你好吗？你最近过得好吗？你换了新的头像，很漂亮哦之类的，就是他在压抑他内心的一个感性。可是这个人他其实有很多话想要跟你说。如果你们是这种新认识的人哦，他其实会去看你的这个社交媒体哦，你的这个账号。看现在的账号的这个文章、照片之外，他还会翻以前的。他其实想要知道你所有的你在他认识之前呢，经历过什么样子的事情哦，和谁在一起过，他其实都很想要去知道。那我觉得你们很聪明，就是你们在感情中第六感很强，因为刚刚有出现这个魔术师牌嘛，其实魔术师牌就代表魔术师这一张牌啊，它的占星上代表水星，它代表的是一个沟通，就是沟通天与地的桥梁哦。所以我觉得你们目前这个阶段在感情中，其实你们已经掌握了某一个规律，就是渐渐的变得聪明了，你们可以知道如何去驾驭对方啦，就是你们的感情不会说你必须要一直去猜测。我觉得你们已经慢慢的掌握到，刚刚说过用什么人可以用什么方式去应对。所以这个人啊，他其实是他虽然没有办法表达得很清楚，他可能不善言语，然后又这种远远的望着你，可是我觉得你们是这种很聪明的，你可以去理解他想要表达的事情。即使这个人表达的这个很模糊、很含蓄，其实你都明白。那这个人呢，有些人啊，他其实是一开始是在选择的阶段，其实深思熟虑很久，因为他是这种一旦爱上了就会爱你爱到没有办法抽离，一定要爱你爱到底的人哦。因为他知道自己有这种个性啊，所以他其实在选择的对象哦也是蛮小心的，因为他也怕他的真心错付嘛。所以因为他一旦爱上了就不容易放手，因为他的爱实在太浓烈了嘛，所以我觉得他一旦认定你在选择你的时候，其实他会投入很多很多的感情在里面。这个感情啊，并不是只有一杯水喝完就没了，它是源源不绝的，就像海洋一样，像大海一样很澎湃的这种源源不绝的一个爱情。那也因为你们在感情中这种聪明啊、第六感，还有擅长就是掌握对方的想法吧，我觉得对方其实有一点敬怕你啦。但是你们这种智慧啊，也不是随时都会拿出来对付对方，你们只有在必要的时候才会拿出来。那这个人啊，他在感情中其实经历没有你们这么多嘛，或者是说他在这个情商没有你们那么高，就是在人情世故上没有你的这么成熟。我觉得他在感情中有的时候会好像这个愚者傻瓜，有的时候他会做一些你觉得怎么莫名其妙的举动，或者是开你玩笑，你觉得不好笑，然后或者是有的时候他会跟你吃醋生闷气，有的时候就是理你啊又不理你，就是这个人就是内心有的时候会闹一些别扭，但是他就是没有办法很顺畅的去表达他的爱，然后对于他来说，你们又是这么的好，你们是这种敢爱敢恨的人，然后又非常的对生活有热情，
然后你们啊，像这个刺猬一样，其实你们不开心的时候、生气的时候，也是会跟他很火热的吵架哦。你们就是吵起来，也是会把身上的刺都这个竖起来。他其实也是怕你们，他虽然就是很怕，可是这个刺猬啊，当他把刺收起来的时候，又可以握在手上，小小的，超可爱。所以他其实就是对你们又爱又怕，就很怕你们不小心。两个人说话的时候，就是生气的时候，你也会这种爆炸、爆发，也会不满意，也会不理他等等的。但是你们又这么的可爱，而且很吸引他。你们有这种，特别是在性上哦，你们是这种很热情如火、非常性感的，可以满足对方一切的幻想。你们有这种不同的面貌哦，就是这种晚上的生活是可以很开心的。然后白天啊，你跟对方出去玩的时候，其实你们又会很单纯的像一个小孩，就是在旅途中看到任何事情都会觉得很开心。好，接下来我们看到最后2张牌哦，是这个圣杯4跟圣杯9这2张牌哦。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圣杯4，圣杯4这张牌，它其实有代表着一个评估啊、观望，或者是说体验不同的生活。我觉得你们2个人可能是有这种2个人要在一起是有这种好像要进入到对方的生活，有一方是需要去做移动的，所以其实要在进入到这种很稳定的关系之前，会需要经过一个评估哦，或者是说我先看一下我要怎么样去计划，让2个人更好，就是更好去达到那个目标。我觉得对方会这个有一点稍微观望，可是你们这边呢，我觉得你们这边其实是行动力更强的哦，或者是说你更会 push 对方前进的哦。因为这张牌啊，就好像是我要拿到这4个杯子，我要先跨过这个湍急的河流嘛，所以对方可能还在这个河岸中，不敢跨过一些现实的阻碍，然后呢，你们就会在这个圣杯的这个地方一直鼓励他让他终于有勇气前进哦，达到这个充满爱跟温暖的彼岸。就是你们的这个力量是很鼓舞他的，你们是很有力量的，然后终于对方有勇气跨过这个湍急的河流，成功的走在一起哦。然后最后一张牌 Nine of Cups 这张牌啊，其实代表的是一个愿望牌，代表的是这个人财两得。刚刚有说过，我觉得对方在工作上是这种蛮勤勉、蛮认真，而且是一步一脚印的。这边有很多这个五角的金币、五角的星星，然后都不一样哦。我觉得对方他其实会试图用他所知道的方式去开拓财源跟满足这个物质的一个条件。有的人可能是有经营这个副业的，或者是说有的人在工作上他会发展很多的一个项目等等的。那这张牌啊，代表的是一种满足吧，身心灵的满足，还有人财两得。刚刚说过，物质上也是很满足的，而且我觉得这种满足感是会让人家羡慕的。这个羡慕啊，其实并不是说很轻松的就可以达到，因为刚刚说过我们要跨过这个湍急的河川。还有这张牌，我觉得看得出来哦，这个一个接一个的这个五芒星星的金币啊，其实就代表是你跟他一步一脚印，其实为了保持现况，甚至在前进，都付出了很多的努力。然后因为你们有相同的目标、相同的愿望要在一起，你们会很专注的去达到这个目标，然后去好像努力发挥自己各式各样的技能吧。这张牌也看得出来，你们的付出是会等同于你们的回报，你们的付出最后是有结果的。所以我觉得第3组的你们遇到这个人啊，你们是可以一起携手度过每一个艰难、每一个挑战，然后每一天啊，就是认真的活。我觉得你们的这个生命就是非常真诚、非常活的。你们开心的时候很开心，生气的时候很生气，有时候有的人还会甩东西等等的。反正就是你们的情绪都是很真诚，而且很自然。然后我觉得你们2个在一起，其实生命可以
活出很多不同的层次，而且遇到不如意的事情啊，不到会去丧志哦，你们两个人会有毅力一起去拼过去哦。不管是面对一些环境的阻碍，或者是周遭有一些第三者的闲言闲语，或者是小人险恶靠近你们的时候，你们都知道要怎么去为你所爱的人去奋斗，还有做有价值的事情。然后我觉得你们这种关系是一个可以互相讨论、互相沟通的关系特别是你，我觉得你们会引导这段关系的许多讨论的一个开展。然后，对，我觉得这张牌真的很可爱。你们对他来说就像是生气起来很可怕，可是可爱的时候又很可爱。但生气起来有的时候虽然很可怕，但这个就是你啊。有的时候如果没有听你们这个骂人，他好像也会觉得怪怪的。是你们这种，你们两个就是能量是很激活的，就是好像是这种床头吵床尾和，就是吵吵闹闹，可是就是分不开的感觉哦。还蛮有趣的一对。好，以上就是第3组你们今天的一个解牌啦，希望今天的解牌对你们有帮助哦。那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下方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